大家好，我是小明，咱们今天把这个车子开去检查一下啊。之前说的有1档换2档有异响，后来我发现那个5档也有异响啊。因为我之前一直没有时间去啊，然后最开始的时候也没牌照嘛，不敢乱跑，然后现在牌照也上了，今天得空就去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这到底是个什么情况。有很多人都说这里有问题那里有问题，所以我还是开去检查一下比较放心啊。然后现在车子已经打着了。等下开出去，因为我这个车子是在柳州买的啊，没有在我们本地买，不知道去了之后态度会怎么样啊。我们开出去看一下。现在开出去试一下。他来开，不是我开的。他现在找一个新车给我试一下啊，他说我这是正常的，正常这么响。他说我这个车子比较长，后传动轴比较长啊，所以会有异响。然后他现在去拿钥匙去了，拿一个新车给我试一下。我买车的时候都没有试过新车啊，今天试一下，看是不是一样的。如果是一样的话，就证明这个车没有毛病，是没有磨合好啊，像他所说的。咱们等一下吧。这是一台新的，我们现在开这个车出去看一下啊。上次看的这个车子前面太脏了，它擦一下。它这个也是自吸的，去试一下。你在这等一下。咱们去试一下这个车子。这个就是这个车啊，这个车也有点响，咔咔的。再去试一下他们那个服务车，这个车没上牌照。现在试的这个是 1.5T 的，这个车子是没有毛病的。这个加速好快的，这个老司机开车。这个车子没有毛病。现在开到上面升起来看一下，刚刚出去没看到什么原因哦。现在顶起来，要把它顶起来检查一下下面。刚刚开出去没看出来。这是2档的，这是2档。5档更响。现在是5档，这个车子抖得厉害。好响啊，这里面听着。现在车子已经是腾空了，升起来了，现在2000转。我听着是好响好响的。好响，这个声音肯定不正常的。现在是5档，发动机2000转，后面只有一个轮胎在转。出去转了几圈啊，开他们那个车，然后开我的车子，开了3个车子总共啊，一个自然吸气的，一个带踢的，还有我这个车子都试了啊。然后他那个挂档1档到2档，他那个自然吸气的有，那个带踢的就没有啊。他说是我这个车子1.5的排量不够嘛，就是动力的话不是很足，所以挂1档到2档的时候有那个响声。然后我5档的异响他也看了一下，目前的话没有排查出什么毛病啊。他说不是那个传动轴的，刚刚吊起来的时候，我就是感觉那个后轮，我这个后轮驱动的啊，它有一个轮胎在转，就是我驾驶室后面这个轮胎在转，但是副驾驶后面那个后轮胎没有转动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然后他说后续有毛病的话可以再找他，现在是目前没有看出什么毛病啊。这些异响他会帮我留意一下，以后如果有这款车过来保养维修的话，他会帮我看一下。咱们现在要离开这里了啊，检查也检查了，在这里也挺忙的，师傅陪我转了好久了。咱们现在准备回家了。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朋友点个赞关注一下，谢谢啊。